尊敬的听众们，今天我想和大家探讨的话题是睡觉打呼噜。睡觉打呼噜是一种很常见的现象，通常是由于呼吸道部分阻塞引起的。当人们入睡后，身体的肌肉松弛，包括喉部的肌肉也会松弛，导致喉部的空气通道变窄。呼吸时，空气通过变窄的空道时会产生震动，从而发出打呼噜的声音。打呼噜通常并不是一种疾病的症状，但在某些情况下，打呼噜可能是某些健康问题的表现，例如肥胖、鼻窦炎、鼻息肉、扁桃体肥大、鼻中隔偏曲等问题都可能导致呼吸道部分阻塞，从而引起打呼噜。此外，长期打呼噜可能也会影响睡眠质量，导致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等问题。小编整理了几个解决方案，如果您睡觉时打呼噜，以下是一些可能有助于解决这个问题的方法。改善睡眠姿势，睡眠时尽量保持侧卧姿势，这可以减少喉部肌肉的松弛，从而减少打呼噜的发生。第一是减轻体重，如果您是肥胖的，减轻体重可以减少呼吸道部分阻塞，从而减少打呼噜的发生。此外，避免饮酒和吸烟，饮酒和吸烟会导致喉部肌肉松弛，从而增加打呼噜的风险。您也可以使用支持装置，使用一些支持装置，如鼻腔扩张器、喉部支持装置等，可以减少呼吸道部分阻塞，从而减少打呼噜的发生。最后是手术治疗，在某些情况下，可能需要通过手术等方式来解决打呼噜问题，例如扁桃体切除、鼻中隔矫正术等。除了上述方法外，如果您的打呼噜问题比较严重，建议您咨询医生并进行相应的检查，如睡眠呼吸监测、鼻喉部 CT 等，以确定打呼噜的具体原因，并制定相应的治疗方案。在治疗过程中，还应该保持规律的生活方式，避免过度疲劳、压力等因素，以帮助改善打呼噜问题。在某些情况下，可能需要通过手术等方式来解决打呼噜问题。喜欢的朋友们，记得把这支影片分享给你身边的人，一起学习，重视自己的健康，一起赢得健康的身体。如果想了解更多关于营养如何帮助维持健康的身体或营养免疫学倍增事业，欢迎点击以下链接联系我们，以了解更多详情。您的点赞与分享会是支持我们制作影片最大的动力。下期更精彩，请敬请期待。谢谢大家的收看。